小西米，对不起，妈妈不想离开你，但是妈妈保证一定会给你更多更多的爱，好好陪你一起长大。跑哪儿了？陈嘉欣，有什么事咱们回去说好吗？不用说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我爱了不该爱的人，心了不该心的爱情。陈嘉欣，你去明定离婚协议书吗？如果是那个话咱们可以再商量。商量什么呀？我要给你小心一个保证。不用商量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们开头就是一个错误，我不应该贪恋不属于我的幸福，我不应该爱上你。陈嘉欣，你冷静一点。我现在很冷静，你放我走吧，我只要我的孩子，你放我走。嘉欣，我求求你了，放我走。我们一家三口一直在一起，啊，嘉欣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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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